你好，我是老范，这是我家的空调，5级的能耗。之前我总是觉得房东他们安5级的能耗的空调是故意的浪费我们电费，但是后来我终于发现了，房东是为了不让我们在屋里老是这样贪图享乐、骄奢淫逸，而是逼着我们出去找到更好的工作。对此，我对以前对房东们的恶意的揣测表示深刻的歉意。为了进一步的督促自己，我将空调的温度调到了21度，而且我这个人是最喜欢热、最怕冷的人。在此，我对以前有时候为了省电而开一些小风扇来取凉这样的一些错误的行径表示深刻的歉意。很多人说你送外卖就干脆送外卖，不要亮出自己的毕业证。对此，我对以前亮出自己毕业证的行为表示深刻的歉意。在上一期我做了一个道歉的视频，很多人觉得我嬉皮笑脸，那是我有情感道错的这样的一种毛病。我的道歉是发自内心的、诚恳的、真诚的、用心的，我的内心是痛苦的，但是因为情感道错，所以导致我的面部的肌肉总是不受控制的，这样的产生一些笑的性。就像刚才这样，对造成的误解我表示深刻的歉意。今天我在送外卖的路上看到了很多店铺关门了，我现在知道了，这是老板们为自己和员工们放了一个长长的假，让大家可以更好的享受生活。因为现在一切都在蒸蒸日上，大家可以有更多的时间、更多的精力，能充分的享受自己的生活。而在过去，我总是觉得，这可能是某些原因导致的。对过去的我这种幼稚的想法表示深刻的歉意。在上一期，我曾多次的提到高粱果汁这个东西，但是那实际上是大麦果汁。可以见的我的常识是有多么的匮乏。我作为一名研究生，竟然犯了这样低级的错误。对此，我向大家以及高粱果汁同志表示深刻的歉意。今天我进一步的反思了自己过去的错误的行径，然后呢，我距离今天中午吃饭将近过去了5个多小时，没有再进食。然后呢，为了进一步的惩罚自己，我今天晚上呢炒了一个我特别讨厌的炒鸡蛋。我这个人是特别讨厌吃炒鸡蛋的。我还准备了一瓶真正的高粱果汁。下面我将把我进食的过程拍下来，希望大家监督。再次表示深刻的歉意。这是我最讨厌吃的炒鸡蛋，里边还加了很多葱花，味道简直是差极了。为了进一步的惩罚自己，在吃炒鸡蛋的时候还要蘸一些醋吃，这样的味道的搭配可谓是非常的奇葩，非常的让人难以忍受。今天晚上我将正式的喝一点这种高粱果汁。我这个人是最讨厌喝高粱果汁的了。下面我将开始我今天的进食的行为。这个炒鸡蛋成色就很垃圾，非常的难看，让我尝一尝它糟糕的味道。特别难以入口。声明一下，我的点头仅仅代表我嘴巴咀嚼带动了我头部的动力，并不代表我个人的喜好。下面我将喝一口高粱果汁。真的是非常的拉嗓子，特别的难喝。这种东西怎么会有人喜欢？忘了说了这是刚才买的一瓶我最讨厌的饮料可乐。我这人非常讨厌可乐，可乐对身体非常的不好。但是为了加大对自己的惩罚，我在喝完这些高粱果汁之后，将会喝一些可乐。下面吃一个面包。我这个人最讨厌吃面包了。真的是特别的难吃。我这心里充满了痛苦的情绪，充满了悔恨的情绪。我感觉每吃一口炒鸡蛋都是对我罪孽的一次揭露，都是对我内心伤疤的一次鞭笞。其实我这个人是一个严格的素食主义者，但是同时不幸患有了严重的异食癖，所以我经常会吃一些肉。我觉得我得这样的病也是让自己加大对自己罪孽的惩罚。这些酒下肚，我已经产生了一些微醺的反应，整个人已经开始意识有点飘了。这样活得不清醒，简直是对人类的一种极大的惩罚。下面惩罚我自己，吃一些这种垃圾食品。我这个人是最讨厌吃零食的了，但是我这样的人就应该接受这种不健康的惩罚。
这个东西它真的是非常的难吃。我咀嚼的每一口都仿佛是在刀尖上跳舞，非常的令人难以忍受。下面我将把它干掉，然后来一杯我最讨厌的可乐。这种颜色很像是中药的这种汤药的颜色，一看就不好喝。我将下面接受这样一杯可乐的盛法。真的是非常痛苦的体验。再让我来一杯，加大这种痛苦。声明一下，我的一些笑只是我情感交错的一些反应，不代表我真实的内心的体验。我的内心是痛苦的、煎熬的、难受的。这一盘我最讨厌的炒鸡蛋终于被我解决掉了。我现在已经有点饱的迹象了。我知道这是惩罚的饱，痛苦的饱，令人煎熬的饱。我的胃和我的心理被迫承受着这些痛苦，这是我罪有应得的一些体现。我希望你们永远不会体验到我这种痛苦的过程。不要向我学习。好，今天对自己的惩罚就接近尾声了，但是我知道这远远不够，我还需要继续的惩罚自己，不断的惩罚自己，洗刷我的罪恶。对此，我表示深刻的歉意。